Hello，大家好，我是阿飞呀。看这个车子啊，今天还在啊。今天是星期二了啊，今天是12号了啊，9月12号，今天车子还在啊。这两天一直天都有点下雨啊。然后的话，菲菲周日不是回来的嘛，然后的话，她这个身体不舒服啊。本来昨天要走了啊，然后昨天也没走，今天也还在家呀。这几天我一直都在照顾她，她身体一直在咳嗽嘛，一直在咳嗽。我刚才给他让他吃了吃饭啊，躺下了啊，让他吃饭躺下了。我发现我的这喉咙啊也有点不舒服，也就是哽咽的时候会有一点难以下咽的，会有一点这种征兆啊，不知道是咋回事啊。然后家里也一直在下雨啊，这毛孩子们都在休息了啊，睡觉了。菲菲，喝口水吧。这温热嘞，喝口吧。喝口吧，你看吃了饭你喝口水再睡吧。给，来吧，来，喝口，少喝点，你看你咳嗽了。你嘴都发紫，我看你的嘴。好，温热可以喝，温热水。要你别去了，给再歇一天吧，要不？不中，我请了一天假。不中。请一天假，我意思是，你看你咳嗽的，我都不放心，你这。还得去。那到点我喊你啊。那你睡吧。你睡吧。喝了一口酒。我开会儿灯，没事吧，菲菲？没事，中，那你睡吧，不影响你哈。我声音小点。大家好，我是阿飞呀。然后刚给菲菲喝点水嘛，我这边开一下灯啊，拍个视频和大家去聊聊天，说一下话啊。这菲菲她那边休息啊，尽量声音小一点啊，是这样的。然后的话，这两天都没拍视频，刚才说了嘛，一直在照顾她，她这个身体比较弱一点啊，大家也都看到了，这个刚进入秋天啊，现在她都盖着这个我们结婚时候的厚被子啊。我盖的还是很薄的那个毯子、单子啥的，他盖的厚被子就是这样。他身体比较虚弱一点啊。然后的话，最近，对吧？这两天一直去医院嘛，这两天去医院去做检查嘛，因为他身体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事情啊。然后这里就，对吧？先不说了啊，以后会给大家分享啊。然后再加上现在咳嗽啊，就是方方面面的嘛，他就整个身体都比较虚弱啊，需要人去照顾啊。所以的话，这两天我就一直在忙他的事情啊，所以就，对吧？没有拍视频啊。但是大家放心啊，然后楼上楼下的毛孩子都会给他们按时喂饭啊，然后按时喂饭就是从医院回来嘛，就给他们喂饭给他们干嘛的啊？给他们加水啊，这个是没问题的。因为这两天，说实话，这个一直在下雨啊，就是一会儿下一会儿不下，所以整个地面都是潮湿的，所以毛孩子也是需要一些能量的啊。所以他们吃完饭之后啊，他们对吧，身体热了，他们就睡觉了啊，也不会乱折腾啊。这一点我也是挺放心的，说实话啊。再加上菲菲这个样子啊，也如果他们再那么闹腾的话，说实话，真的菲菲也休息不好，他们，对吧？阿飞估计又要说他们了啊。现在黄豆在楼上，有点，就大家听到声音了，就出了黄豆啊。因为楼上是不受下雨天影响的啊，他们还是就是那个一点啊，不过没事啊，问题不大。等一下我上去说一下他，就是这样。所以菲菲也需要多休息，所以这两天没有拍视频，然后也没有，对不对？大家有的粉丝在等待啊，所以在这里还是跟大家说一声抱歉啊，跟大家说一声抱歉。是这样的。然后的话，在这里说一些小事情吧，也不大啊，一些小事情啊，就是不吐不快吧，对吧？虽然我的喉咙也不太舒服，但是我怕我过两天要是真的我更不得劲儿了，到时候没办法说出来了，估计我心里面比较郁结啊。然后在这里说一下，就是
前两天就是有粉丝在私下找到我说在别的平台或者在别的地方啊有看到阿飞的视频啊，说这个他用的是说那个人用的是我的那个封面啊，视频封面是用的是我的，但是他的标题给我改掉了啊，就是盗我的视频嘛，怎么样啊？然后我就问这个人，然后问这个粉丝，我说你在哪儿看到的？有没有截图啥的？然后这个粉丝说是偶尔中看到的，但是没有截图啊。以后再看到了再告诉我，就是这样。然后我说好吧，就是这样，也挺无奈的，说实话。就是有人盗咱的视频嘛，其实说实话真的是挺无奈的，就我也不知道要怎么形容我的心情啊。在这里还是说，就是大家就是擦亮眼睛，对吧？不要被骗，就是这样。我最担心的就是这样，就害怕有的人利用阿飞的视频啊，就是盗阿飞的视频，然后，对不对？如果他在有的粉丝看到了或者怎么样，在那边留言或者怎么样，这些骗子嘛会骗，对吧？粉丝们或者怎么样，这是我比较担心的啊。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够擦亮双眼啊，都能够。对不对？都能够辨别真假嘛，对不对？当然我相信啊，大家应该都是有这个能力的，都有这个辨别能力的，就是这样。因为有一些盗号的一些人嘛，他们可能会用我们的网名啊，或者用我们的这个头像啊，或者怎么样。但是假的嘛，换句话说，假的就是假的，对不对？假的也真不了，对吧？真的也假不了啊，就是这样。所以在这里呢，我觉得我还是很有必要在这里提醒大家啊，就是提醒大家一定要擦亮双眼啊，这个是不是阿飞本人或者怎么样，一定要去辨别清楚啊，这个挺重要的，对吧？我觉得我今天必须说出来啊，不然今天的话，菲菲在家睡觉啊，我也对吧，不想打扰他，对不对？我觉得真的是，但是又不吐不快，又怕有的粉丝会被骗或者怎么样，所以我在这里就想说，对吧？耳听，对吧？为虚，眼见为实嘛，以前有这么一句话啊，但是现在这个互联网时代，对不对？耳听，对吧？不一定为虚，眼见也不一定为实啊，就是这样的。所以我在这里还是再次的提醒大家，对吧？如果你在其他一些乱七八糟的平台，或者是看到一个，对吧？看起来，对吧？就是不伦不类的一个人，对吧？感觉他发的有阿飞的视频或者怎么样啊，那肯定不是我本人发的，肯定不是啊，所以一定要擦亮双眼啊，不要去被骗或者怎么样啊。我在这里就是说一下啊，就是这样。因为现在的话，以前说实话啊，以前为啥这种会有盗视频的现象产生呢？就是说以前的话，就是自媒体刚开始的时候，拍视频的时候，好多平台，那时候我刚开始做，也注册了很多平台，对吧？比如爱奇艺啊，有一些趣头条啊，我说那什么都有，对不对？就是大概都有10几个平台，对不对？还有企鹅号啊，什么乱七八糟都有，对不对？就是我发的也有，我注册的也有账号，对吧？为啥注册账号？一方面是希望能够多一些收入，对吧？其实还有一方面就是希望，就是害怕，也不是希望，就是害怕别人盗咱的视频，对不对？因为你这不做，对吧？别人对吧？用你的信息来做这个平台，对不对？可能你自己都不知道，对吧？然后万一支持你的粉丝被骗了或者怎么样，到时候屎盆子还是扣在你的头上，对不对？这肯定是非常不好的，对不对？到时候找谁说理去，就是这样。所以的话，那时候我就很多平台我都注册了，也都坚持去发视频，但是说实话，工作量太大了，那样对吧？比如一个视频，对吧？我一个视频有的时候2个 G 或者3个 G，对不对？那么发，对吧？10几个平台，那就是30、40个 G，对不对？那一天啥也别干了，就在那儿，对吧？上传视频吧，你要等1天时间，所以后来那些平台也不赚啥钱，说实话也不赚钱，也可以说，后来就慢慢就舍弃了嘛，慢慢10几个变一半，再一半，再一半，就没剩多少了，到现在，对不对？就是这样，我还在坚持，但是对吧？有一些平台呢，可能就是会有盗号者存在，对不对？所以希望对吧？大家就是擦亮双眼，对不对？支持，对吧？我们就是想起那句话，支持正版，对不对？支持正版阿飞呀，是这样的啊。当然最主要的是害怕大家被骗啊，害怕大家被骗，所以大家如果在其他平台或者怎么样看到阿飞的视频啊，就可以告诉我，对吧？然后我去那边去看一下。如果说是盗我的号或者怎么样比较严重的话，轻的话无所谓，对不对？比较严重的话，我会对不对？肯定是通过
一些渠道去申诉，对不对？去那个，对吧？去让他撤回或者怎么样，对吧？肯定是可以的，对吧？就是这样。然后的话，就是和大家去说一下吧。菲菲这个估计睡着了，对吧？刚才还在咳嗽啊，刚才他吃饭的时候还在咳嗽，他这几天一直也挺辛苦的，挺不容易的，所以我就不说那么多了啊，希望大家理解啊。我今天到中午了，再给他做点饭啊，给他做点饭吃，对不对？就是毛孩子也会照顾他们的。然后今天就不拍摄了，不拍摄毛孩子了，希望大家理解啊。天气也不是很好，然后天气慢慢变冷了，然后大家都对吧，防寒保暖，对吧？照顾好自己的身体啊。再过2个星期就是2个星期应该就是中秋节了嘛，好像这个月底吧，29号，对不对？然后对吧，然后提前祝大家中秋节快乐吧，对吧？就是这样。然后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然后谢谢大家观看。